给大家介绍一下我的食物森林的最新的进展。现在奥克兰是春天，很多植物都开始发芽、长叶、开花了。这是我家的车道入口，种了一些积水凤梨，这个非常好养活，完全不用，可以说是零维护，它几乎连土都不用，你只要把它放在石头上面。它只要能靠雨水，它的中心能够积水，这就是积水凤梨。它能够积水，它就靠这个雨水，它就能生长了。在这个车道两边都是鹅卵石。我最喜欢的是这个大红色，它只要中间有雨水，它就能活。这一个是新西兰本土植物。满诺卡，这个花开得非常好看。这个是美人蕉，美人蕉的茎块好像也是可以食用的。这个多肉，这个多肉我不知道什么名字，它现在开花了，我觉得非常好看。这是一块岩石，都是石头，几乎没有土，有多肉，还有积水凤梨。在这种地方它能长得非常好。这是另外一种积水凤梨，这个白色的花就是野韭菜。摘下它的那个叶子，闻到一股韭菜味，但味道很淡。有人吃过，他说不是很好吃。这是车道的一侧，在这边我种了一些扶桑花，这是个扶桑花，这是个玫瑰，这个是天竺葵，这个天竺葵也是零维护的，非常好用。然后这里面慢慢就会种了一些果树了，有些很小，我看一看。这个地方是一棵石榴树，我还专门做了个标签。石榴树的旁边呢，我种了一些豌豆，这是豆科植物，都是可以枯蛋的，有结豆子的。结完豆子之后呢，我会把这个豌豆杆直接就砍完以后就扔到地上，直接堆肥了。大家可以看到这棵很高的树，中文叫珊瑚树或者是火焰树。冬末春初的时候呢，开那种珊瑚状的那种红色的花朵，非常好看。这个是我从公共绿地砍的树枝，直接把它插到地面。这个树非常容易扦插活，而且它也是豆科植物。这个植物，这个珊瑚树在我的这个食物森林里面起了很多的作用。一个就是它可以枯蛋，同时呢，它可以做一些爬藤植物的爬藤和支撑。你看，我就用爬藤玫瑰，我就让它做牵引。这个地方是一个，看看这是一个橘子树。这地方也是一个石榴树，石榴树也非常好扦插。这是从一个大的石榴树剪下来枝条，插到地面上，它就能发芽。这个地方有非常多的植物。这个非常小的这个苗，我说了，这是一个用种子繁殖的这个番石榴。然后这个小苗，这叫英文叫 Nusaen， 然后呢中文叫树木须，也是种豆科植物。
我种了很多豆科植物，因为我这个土壤不是很好，用它可以跟土壤增加肥力。这是一个这是一个橘子树，名字在这，对呀，叫对，这是橘子树。就我们橘子树的旁边都种了一些固氮植物，可以给它施肥。旁边现在还有一个玫瑰，玫瑰呢可以吸引蜜蜂来给它们授粉。这也是一个豆科植物，这是一个橙子树。走出来，你看，我是用大量的木屑来覆盖，因为这个地方是个坡地，到夏天呢会非常的干旱。用木屑呢就可以保水保肥。这种的是豌豆，还有这个呢开很小的蓝色的花，就是有这种固氮植物叫鲁冰，就蓝鲁冰。新西兰的鲁冰花非常有名，但是这个呢，它已经结豆子，你可以看到，就像那个黄豆、豌豆一样的。然后前面这也是个橘子还是橙子，这也是一个橘子还是橙子，柑橘类的，豌豆固氮用的。这是豌豆，豌豆也非常好，只要是把它埋在土里面，完全不用管。然后呢，这个蜗牛，鼻涕虫也不吃它。然后呢，这边这个东西是很好的，这边呢，这个像我们这叫勺子，它会开那种紫色的花，这也是一种豆科植物，绿肥。然后呢，它可以给土壤增加肥力。然后这也是个玫瑰，开花了。这也是个柑橘树。柑橘树我种的有点密，有些是矮化品种，有些是正常的。我会把它们控制一定高度。这也是一个那个刚才讲到的火焰树，也是粗枝扦插的，这已经发芽了。后面是个紫藤，这个紫藤呢，我想的是让它沿着这棵大的树来爬。这是一个新西兰本土植物，叫马努卡。我想让紫藤爬上去，然后这个树出来开白色的花，春天呢也会满树那种紫色的花，应该会非常好看。豌豆，我种了大量的豌豆，就冬天你就把它撒在地里面，就不用管它，就长得非常好。这是个柑橘树，柑橘后面这个也是个红色的马努卡树。这是玛格丽特菊，已经开败了，它盛开的时候就是一个很大的花头，非常好看。这是一棵西梅树，上面这些蓝色的标签呢，都是我嫁接的其他的李子品种。你看，这是一个品种，这两个是一个品种，这两个是另外一个品种。它这个已经发芽了，其他的还没发芽，因为这个整体这个母树吧，都还没发芽。这个这是一个顶端优势，这个已经发芽了。这是另外一种天竺葵，就是它有驱虫的作用。它这个坡地上面种了很多柑橘类的树，然后呢有大量的这个豆科植物。这个开花比较早，它已经这个鲁冰花已经蓝鲁冰已经结豆子了。它是秋天时候成熟之后收集一点，然后等到那个冬天撒到地上随便撒，它很容易发芽。
这一片全是那个鲁冰。前面这叫紫色吧，紫色的花叫西班牙披肩，这个也是非常好的一种蜜源植物，可以吸引蜜蜂，也可以呢覆盖杂草啊。这个你种下去之后完全不用管，它可以把杂草覆盖掉，然后春天开花非常好啊。它旁边也是个橘子树吧，这也是橘子树。那边也是橘子树，这也是一棵橘子树。远处，对一下焦，这个还有满树黄色的花的，也是新西兰一种本土植物。